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看小鹏的 P7i， 这是小鹏 P7 的中期改款车型了，所以整个外观呢变化不大，但是细节呢有所调整。大灯的面积呢增加了，两侧呢配了两颗激光雷达，最大的探照宽度呢能达到182度，能实现一个广角的效果。这款车呢最大的升级呢就是一个智驾系统的升级了，31个全车的感知元件，然后加入了两颗英伟达 Orin X 的车载芯片，所以它的最大算力呢能达到580 TOPS， 可以实现在高速还有城市道路的高阶的驾驶辅助。来看看侧面，整个车身的尺寸呢是增加了8毫米，达到了4888，轴距呢2998毫米。电吸门这回也加入了，之前呢无框车门是保留了的，哎，这回加入了一个电吸门，也算是一个小的升级点吧。下面呢11英寸轮圈样式呢也是新的。车尾部分呢，为了配合前大灯面积的增加，其实后尾灯的面积啊也是有所增加的。电动的后备箱，哎，也是一个新的点。好了，外观就这样，接下来呢我们进车内聊聊它还有哪些升级的部分。好，来到车里面，其实整个样式呢其实没有大的变化，但增加了一个新的配色叫气宇灰，但是我们这个不是，我们这是一个红黑的内饰。屏幕的组合呢还是10.25 14.96，这个是没有变的，但是车机是进行了一个升级，它这回呢用了815的芯片，所以整个流畅度啊、反应速度啊、功能性还有丰富性也是有所提升的，用了小鹏最新的车机系统。这套系统呢它是免唤醒的，所以它会全程监控你在车内说什么，假如说你想去导航了，你直接说目的地就 OK 了，哎，这点还是比较方便的。音场效果呢也是有所提升的，7.1.4，能实现什么效果呢？比如说你右后有人来或者有障碍物在接近的时候呢，会给你一个相应的这个方向的声音的感知啊。座椅方面呢也是有所变化的，填充材料呢变成了一个慢回弹的海绵，什么意思啊？就跟你家里面那个记忆枕头啊，它是一个原理啊。肩部的高度呢有所增加，舒适性配置呢，这4张座椅啊都是有加热功能的，那前排座椅呢还会有通风功能，同时还会有方向盘的加热。哎，来到后排，先看看空间啊，腿部空间1200多，这点还是不错的。头部空间呢还有一个一指的余量，毕竟轿跑车型嘛，所以头部空间肯定不是那么宽裕。座椅呢是有升级的，坐垫长度是增加了的，然后靠背的角度呢调整到了一个28度的角度，所以舒适性是有所提升的。好了，外观内饰我们就都聊完了，接下来呢我把这辆车开起来，聊聊它的动态驾驶感受，顺带呢大家体验一下第二代 XNGP 的功能。来聊聊这辆小鹏 P7i 的动态驾驶感受啊，这个车呢一共提供两个续航版本，一个702公里，一个610公里啊。702公里呢是一个后驱车型，那610公里呢是四驱车型。低配版本呢，百公里加速呢是6秒多，那四驱版本呢，百公里加速是3秒9啊。其实日常使用的话，低配是更适合一些的，虽然动力没那么强，但是续航会更长一点。当然你如果追求极致的性能呢，其实可以选择四驱，这点是没问题的。整个动力储备呢是相当充足的，一个100公里3秒9的车型，它说不充足那是假的，对吧？一踩油门动力立马就会有响应啊，所以呢加速超车都是非常轻松的。底盘质感是不错的，是一个偏韧性偏硬朗的风格，所以呢会给你一定的路感。但是呢我们刚才呢在场地进行了一个小试驾，这些绕桩啊、蛇形弯啊，其实底盘的支撑性还是相当不错的，车身姿态保持的挺好的。噪音方面呢，这辆车总体来说呢是挺安静的，毕竟它是一辆电车嘛，所以呢没有什么发动机的噪音啊。风噪，这个我觉得跟它的车身的这个姿态、这个造型是有很大的关系的，所以呢风噪基本上也是比较小的。包括我们现在跑的高速上，现在时速是100公里了，其实还是开着还是挺安静的，所以日常驾驶这是一款还挺好开、挺好上手的一个车型，而座椅的支撑性也不错，所以想追求这种操控的乐趣啊，这款车还是能给你的。好，接下来呢我们把这辆车打开它的 NGP 的功能呢，其实这个 NGP 的功能啊打开还是挺简单的，在高精地图的支持下，路况满足的条件下，连续向下按压2次换挡拨杆就可以开启了，它也会自动的去识别路标啊，识别最高的限速，哎，所以呢定速呢它就会自己设置好了，然后也会自己选择车道。其实我感觉是能做到一个脱手状态了，但是现在法规不允许啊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全程紧握方向盘去注意观察路况。它能实现自动的变道啊，根据一些车辆情况和有这些路况的信息啊，能选择一条更快捷、更有效、更安全的道路。在城市路况下呢，它也能实现自动的去转向，自动的去选择车道。比如说你前面路口应该右转了，它会自动的去变到最右侧的相应的车道进行一个转向，也会识别路上的交通参与者，比如说行人啊、摩托车啊，或者是公交车这种情况。如果是举个例子啊，如果是你的前方是一辆公交车的话，它会进行一个减速避让的一个动作，因为你不知道公交车前面会不会窜出来一个人啊。
那现在它选择了一个向右变道的一个动作，整个变道还是挺柔和的，而且呢过来以后呢，我们这个车道前面是有辆车的，做了一个跟随的动作，整个加减速也是挺柔和的，非常像一个老司机啊，我感觉开得比我好还啊感觉。好了，我们就一路啊开这个功能，然后到达我们的目的地啊。当然它是支持点对点的一个接近于自动驾驶的一个状态，就上车以后呢，你设置到好导航。刚才我们说了，这辆车的是免唤醒的，所以你啊，它现在选择了一个超越慢车的动作，进行了一个向左的变道，整个还真的是挺柔和、挺好用的一个状态。接着说啊，就是你上车以后呢，免唤醒，直接说目的地，设置了以后，如果这个路况是支持 NGP 的功能呢，它会完全的自己去选择车道、选择速度。哎，把你带到目的地，我觉得这个现在科技进步真的还是挺香的哈。当然呢，智能化一直是小鹏的一个特点了，小鹏一直做的还是比较靠前的。好，车我们已经开完了，小总结一下，我觉得相比外观的升级啊，比如说这个电吸门这些的，我觉得更重要的是内在的升级啊，不管是车机呀、啊，还有 NGP 的驾驶功能，我觉得都是有一个非常大的进步的。包括我们刚才高速路上开启 NGP 以后，整个驾驶质感我觉得真的是堪比老司机，非常柔和、非常舒服的一个状态。所以小鹏呢一直是一个主打智能化的品牌，我觉得这点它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好了，本期关于小鹏 P7i 的试驾我就聊到这儿，还想关注哪些新车呢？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我是小杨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